今天是大叔 Vlog 崭新的一天，因为我的稳定器坏了，所以之后大家会有一阵子看到是用手持的小 DC 来录影，不知道效果会不会变得比较差呢？但是没关系，只要能够记录就好咯。好不容易到假日，很想去拍空拍机，但是一直下雨，好烦哦。我先出去走走，搞不好等一下雨会稍微小一点点，看看能不能飞咯。好，所以我们最后决定到台北艺术大学这边来看看有没有可以飞空拍的地方啊。可能是大叔本身自己是影像相关从业人员的关系，其实有时候会觉得好像很多影像要非常完美，比如说画面要非常的稳定，然后要很有这种专业感，我才会比较想要把它剪出来。但其实这次稳定器坏掉之后，而且我的稳定器坏掉，就是上面的那个轴它会左右的摇，然后后来必须因为最近是农历年。它货运送回大陆 DJI 必须要一段时间，所以我可能3月底之后才能拿到我送修回来的稳定器，所以现在就会变成我必须用一些很原始的方法，手持小 DC 的方法来拍，就觉得好像就没有那么漂亮了，怎么办呢？但想想，其实 Vlog 本来就是一种生活上面的记录嘛，好像也不一定要用到那么完美的影像，所以我们就随便拍拍。然后分享一下我自己的生活咯。其实也不是随便拍拍啦，也是有很认真拍，只是没有用稳定器而已。哇，这个雨实在越下越大，不太敢再继续飞下去了。大家刚刚从镜头里头看到的是台北关渡平原的景色，有没有觉得非常漂亮呢？听说这里是台北最后一块有稻田的地方。我是第一次来到北医大，我觉得这个校园好漂亮哦，好多树，然后空气好清新，而且有好多这种可爱的咖啡厅，好随时随地喝一杯咖啡，外面就是很漂亮的窗景。你看这咖啡厅外面就是好漂亮的，被我遮住了，枫叶。今天到台北艺术大学的空拍，大家喜欢吗？你喜欢这个系列吗？如果喜欢的话，记得帮我按赞，而且记得加入我的频道哦。没有稳定器真的好伤心哦。